哦，有了啊！ DOP 是哪一个系？DOP 是什么系？光电。光电。我们的，哎、我上次开广角我被骂，你有看到吗？啊，这样应该可以吧？所以其实录清楚比较重要。刚刚我会不会被骂？因为我没有第一时间开、我刚刚在教学生证，靠背。哇！黑色超强的。哇，好球，好帅哦！上下步吗？Nice， 好像可以真的。
菜回去。哦。